谢谢你们，不管几年都陪我们一起走过。全宇宙的朋友，你们好，我们是。虽迟但到，对，但是你们知道的，一直到这个时候，我们才能够大声说出我们的名字。终究我们还是站在这舞台上，你们也还是在下面。我知道今天有很多朋友可能请了假，也可能一直很紧张，说今天到底会不会受到天气影响。我差一点也请假了，而且这几天每天就是打开手机那个新闻推播都推给我泰勒斯淋雨唱演唱会的消息，我心想这是什么赛吗？天哪，真不要闹哎！而且你知道我觉得我最怕我下不了台的是什么吗？是什么？对，因为本人其实有一个小名叫做晴天娃娃的，想说差一点要砸招牌了，结果马上就咔咔咔咔，心里有一股声音觉得好像应该要来准备一下巡演了哈。今天免费入场的各位朋友，下次该付钱了吧？我跟你们说，过去的十几年，我们每次在那边哭穷的时候，大家都用一种真的很假仙的那种眼神看我，像你们应该有钱吧？后来他们才发现他们错了。我们明年希望大家就是尽量都多帮我们买一些门票，可以吗？最后一首歌，谢谢你们，不管几年都陪我们一起走过。回家小心，晚安。